那我们今天非常荣幸的邀请到 Doris 同学来做我们本期的成功学子访谈。 Doris 同学在这次的考试中拿到了高分72的好成绩，那其中口语更是拿到了8分，将近9分的好成绩，我们恭喜他。那 Doris 同学方便给我们描述一下你在来大西瓜之前情况吗？来大西瓜学习之前我考过几次雅思，但那些都是十年前的陈年往事了。所以因为这次特殊的原因需要做一个职业认证，需要用到一个语言类的分数嘛，然后才会说哦，然后他们就推荐我说去考个 PTE。 那然后我拿到 PTE 题的时候就一脸懵逼，这啥呀，跟雅思太不一样了。方便给我们分享一下咱们之前雅思的成绩大概是多少分呢？雅思的成绩一般来说很随缘，就如果那场发挥的好呢，口语可能能上 7.5， 发挥的不好呢可能就只有 5.5， 就完全取决于当天考官的心情。然后写作那玩意儿就真的是上不了6。我念 master 以前写作是6，念完 master 去考，就上了3年学，然后再重新去考还是6，这实在是太折磨人的一个东西了。这也是我们为什么想从雅思转考 PTE 的原因。对，这主要的原因就是从雅思转考 PTE 的主要原因就是这个写作分在雅思根本不会因为我本身的能力语言能力提高而有任何的突破，它就是卡在那里，永远也上不去。而且就像刚刚我们说的，状态好的时候口语可以考 7.5， 状态不好的时候口语考 5.5， 这个波动性太大了，不可控。但是在 PTE 里面的话，它跟雅思是完全不一样的。 PTE 的口语的话是只要你掌握方法，然后有一定基础，你都是可以拿到相当高的分数，这个从我们成绩单里面也可以看出来，对不对？相当于是雅思8分快9分成绩，这个已经是非常非常高的一个水平了。因为我说实话，我在新西兰澳洲这边已经工作了将近8年的时间，又是纯英语环境的那个工作环境，也没有华人同事可以让我去说中文，所以我这边口语其实我还是比较有自信一点的。然后这边考试的话呢，有专门的上了那个课，口语课。然后口语课给我最大的帮助呢，是纠正了一些发音的不好习惯。然后其实如果没有去上过课呢，我觉得考7分还是有一点点需要运气的。然后因为上课了之后，在那个看图，就那个 describe image 和retell lecture 方面就提升就特别高了，因为完全就能够抓到模板去说他答案想要知道的东西，就等于是有了一个框架去系统的回答这些问题。这个和雅思又不一样，雅思哪怕我知道他问什么，他想知道什么，我还是描述出来和他想要的答案不一样，太难了，而且题库太大了，根本摸不到。而不像 PTE 呢，那个大西瓜给的题库基本上基本上都在里面，就都能够覆盖到，所以还挺好的感觉，就让复习的效率事半功倍了。那我们刚刚有提到啊，我们有上一些口语的课程，那方便给我们分享一下你在大西瓜就读了哪些课程呢？我上了那个全套的保分班的课，然后保分班因为它有那个平时的真题代练，然后我那个上班时间就比较忙，真题代练课呢就挑了写作和我自己特别薄弱的那些听力题，再另外重复的听了几次。那你还记得保分班里面任课老师有哪些呢？然后通过技巧课还有真题练习课你得到了什么帮助呢？有 Jackie， 有小南，有蕾蕾，有宋老师，他们的课我都上过，就觉得都挺有帮助的。 Doris 同学方便给我们分享一下在上完课之后你复习了多久拿到目标分啊？你们是真不知道我工作有多忙，我是2份 full time。 哇，那真的太辛苦了。那每这样的话，我们每天有几个小时能投入到 PTE？ 我每天最多能够挤出来2个小时的时间来这个学习的事情上面。然后
我第一次考试呢，就是因为复习的时间没有充分挤足，所以第一次就在那个写作和听力上面都丢了一点分，所以说第一次就没有考过。然后第二次呢，我把时间放到了元旦前，那个时候我就挤了五个整天出来，就等于我每天大概学习了9个小时，在那个做听力的练习，做 WFD， 然后做SST， 就在那里泛听，然后就耳机一直塞着在那里听元音的视频，然后跟着元音去找那个文章中的关键字，然后来记忆这些事情。所以在最后一次就是30号晚上的考试之前呢，我大概有系统的学习了至少40个小时，就我5个整天扑在里面。那所以其实40个小时换来这高分欺诈成绩单真是非常值，那咱们的复习效率应该是非常非常的高，对吧？对，就拿出了国内以前奔期末的那个精神头，两个礼拜学一本书的这种精神在啃这个基金。这也是被逼到没办法了，就只能花这5天的时间。对，咱们工作实在太忙，没有时间做这个事情。所以其实压力也是动力嘛。对，能够把这个考出来，我就等于我又能够在1月份重新投入到工作当中去，不用再为了这个事情去挤时间啊、休息不好啊之类的了，所以还挺开心的这件事情。大西瓜的备考材料你最推荐哪一个呢？我推荐大西瓜的备考材料有首先基金是一定要看的，就是真题预测。然后真题预测呢结合易筋经来看，然后如果时间有还有那个写作模板和 DI 模板是需要自己去根据自己的切身的那个实际状况去准备好，所以这4个是 must have。 然后这4个之后如果时间还有富裕的同学，我会建议他们就再看一看其他的，就比如在大西瓜再多上几个真题代练课也是挺有帮助的，然后找好自己的老师，让老师帮忙课后改作业。那我们刚刚有提到课后改作业，那这个课后改作业的话，老师是在你上课期间帮你改，还是说一直改到你拿到目标分为止呢？这个是一直拿到目标分为止的。这个保分班的老师相当负责任，我上班太忙了，有时候根本都没空理他，然后他锲而不舍，天天盯着我，今天你学习了没有呀，就感觉就有个人一直在后面鞭策自己，挺有用的，尤其是对那种不是特别自律的同学来说特别管用。听说读写这4科里面我们最有心得的是哪一部分呢？在备考里面最有心得的其实是写作，因为我自己在雅思那个写作上面就滑铁卢了太多次以后，我觉得写作在大西瓜的帮助下提分还是很明显的，尤其是那个 WFD 就真的是一定要就做到融会贯通，到考场里面去，他出来那句句子你就知道他是哪一句。像我是全篇拿着大西瓜的那个听力，就一共是那些音频在里面，我是全篇从头到尾单遍，所以到考场里出来的时候哪句句子我都知道对应的是那个预测里面的是哪一句。那刚刚有提到 WFD 这一块对吧，那我们的我们的真题预测在你实际考试中有100%命中吗？100%命中，相当准。那除了 WFD 这一块呢， SST、 SWT 和 WE 这几个题型咱们的命中率怎么样呀？命中率来说 WFD 是 100%， 然后 SST 是100%命中，然后 ESI 我是上一次考试之前我就看过了，对，我把范文还从头到尾全部都读了一遍。Doris 同学，作为一个成功考生，你有什么想对现在还在备考同学分享的呢？跟着这个复习其实还是很有用的，然后心态上面就你要知道，只要你复习了，这个考试就如同探囊取物，因为所有的题都已经喂给你了，你自己吃好了就消化掉就可以了，所以说根本不用紧张。然后这个考试呢，就是一个是写作方面一定要准备充分，一个是口语上要大胆开口讲。因为咱们是一个全职考生嘛，对吧？然后又是打2份full time的全职考生，对于这种时间上比较吃紧的同学们来说，你有什么经验给他们分享呢？时间上比较吃紧的考生的话，我会建议还是需要准备完整的时间来系统的学习。就比如说每个人的学习能力也不一样嘛，但是如果说我时间上特别挤不出来的话，回到11月份我在备考12月初的那一场的话，我会选择把所有的时间都用在 WFD 上，把自己平时听的音乐啊，或者是平时在开车的时候上下班路上
在听的那些个奇怪的东西全部换成泛听题，就把它换成 SST 啊之类的题，就然后或者去听一些英语的 broadcast， 就可以有一个耳朵里面有一个一直在英语环境里面的这样一个感觉，沉浸式学习。那我们非常感谢今天 Doris 同学这一场精彩的成功学子分享，那我们下期再见。